诸位，我们今天来讲一个很常见的问题，很多人都有这个经验，尤其是在冬天或者天气一转凉的时候，你骑个机车出门，那个冷风像刀子一样刮在脸上，十里向北行，寒风吹破耳，不只是耳朵难过，很多人一回来就开始咳，停不下来，对不对？这个咳你仔细去听，它不是那种干咳，不是喉咙痒痒的那种咳，你听那个声音，感觉喉咙深处甚至胸腔里面有水声，咕噜咕噜的，好像有东西卡在里面，好不容易咳出来一点痰，你低头一看，是白色的，不是黄痰哦，是白色的，而且稀稀的，像口水一样，上面还浮着一层细细的泡沫。诸位，你只要看到这个咳出来是清晰的白痰，还带着泡沫，你就记住，这就是寒饮，就是你身体里面积了寒湿的水饮，尤其是在肺里面，这个就是标准的肺寒，肺中有冷水。西医不懂这个啊，他只会说你是支气管发炎，给你抗生素，给你止咳药水，结果呢，越吃越糟糕，那个寒气被药往下压，越积越深，这次是压下去了，下次来的更严重。还有一种情况也是肺寒，就是这个咳嗽白天还好好的，一到晚上，特别是半夜三更就开始猛咳，咳到没办法睡觉，整个人都要蜷缩起来才舒服一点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很简单嘛，中医的观念，白天是阳气在外面，胃气行于表，我们的阳气还能跟寒邪对抗一下，到了晚上阳气要入阴，要回到身体里面去收藏，这个时候肺里面的寒饮就没有阳气去压制它了，它就开始作怪，所以你半夜就咳得特别厉害，这就是阴阳的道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种问题各位不用担心，张仲景在东汉时代1800多年前，他行医的时候就看太多这种病人了，那个时候没有暖气，没有发热衣，冬天比现在冷多了，这种寒咳的病人遍地都是，所以张仲景就在他的著作《金匮要略》里面给了我们一个非常精简但是威力无穷的方子，专门用来对付这种肺中寒饮的咳嗽。这个方子就是灵甘五味姜辛汤，这个方子你看它的名字，灵甘五味姜辛五味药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们按照顺序一味药来讲解给诸位听，你就知道经方的奥妙在哪里。方子里面的药材是这样开的：茯苓12克，甘草6克，五味子6克，干姜9克，细辛3克。首先我们要找始作俑者，这个病根在哪里？在寒。所以我们的治疗大法就是要把这个寒气赶出去，要把肺里面的冷水排掉。那要用什么药来当主力部队，当这个军药呢？就是干姜。干姜这个药就是泡姜，把生姜拿去炮制过，它的药性就从发散走表转为温中散寒，那个热力是往里走的。第一，干姜是一味可以暖脾胃的大将，脾胃属土，肺属金，在中医的五行理论里面，土是生金的，也就是说脾是肺的母亲。诸位你想想看，一个孩子在外面受了风寒，又冷又饿，你作为妈妈是不是要赶快给他煮一碗热汤，让他身体暖起来？这个干姜就是那碗热腾腾的姜汤，直接就灌到脾胃这个妈妈的肚子里。脾胃这个妈妈她喜欢温暖，最讨厌寒冷，你给她温暖，她一舒服，功能就恢复了，就能产生源源不绝的能量和营养，往上送给她的孩子，也就是肺。这叫做培土生金，脾胃强壮了，肺这个孩子有了坚强的后盾，哪里还怕区区的寒气呢？对不对？第二，干姜它本身也能入肺经，直接温暖肺脏，把肺里面的寒气给散掉，所以它既能温暖后勤基地，脾胃又能直达前线战场，肺部，这就是军药的架势。好，有了干姜这个主力部队，接下来就要有辅佐它的。这个方子里面，甘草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甘草，你看它的名字，味道是甘甜的，甘味入脾，能够补益脾胃之气。它在这里有2个任务，第一个当然是调和诸药，
这个方子里有辛辣的，有酸馊的，有淡渗的，药性各不相同。甘草就像一个和事佬，一个外交官，在中间奔走协调，让大家手拉手，心往一处想，劲往一处使，共同去完成任务。但他更重要的第二个任务是辅佐干姜，他跟干姜联手，一个用温的干姜，一个用补的甘草，这叫心肝化阳。他们两个加在一起，就像是给脾胃这个妈妈不但穿上了一件温暖的毛衣，还喂她吃了一碗充满能量的甜汤。脾胃的阳气一足，运化水湿的能力就强了，营养物质就能顺利的输送给肺。有了妈妈的全力支持，肺这个孩子自然就有力气去对抗外来的寒邪，把身体里面的寒饮给它化掉。前面我们说了，这个病的特点就是有痰饮，那种清晰的白色泡沫痰。这个痰饮怎么处理？光靠温暖够不够？不够，还要把这个水饮给它打散，给它气化掉。这个时候方子里的一位猛将就要出场了，就是细辛。细辛这个药真的是不得了，在经方里面，细辛是唯一能够通彻表里、温散寒邪的药。它的药性非常地心裂，能够走穿，它可以从我们皮肤的毛孔一路通到最深层的肾脏，所以它能温肺温肾。肺里面的寒饮碰到细辛，就像冷水遇到了大火快炒的锅子，那个水一下就被气化掉了。所以细辛在这里扮演的角色就是温肺化饮，直接把盘踞在肺里面的寒痰冷饮给它蒸发掉、气化掉。很多人看到细辛会怕，现在的药典乱写，说细辛有毒，一天不能用超过3克，那是他们不懂得怎么用，不会泡制。医圣张仲景用细辛，从来没有在客气的。当然我们这里用3克是个很安全的剂量，但是效果就已经非常好了。细辛除了化饮，它本身也是一味非常强的止咳药，因为它把造成咳嗽的根源那个寒饮给化掉了，咳嗽自然就停了，这才是治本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问题来了，干姜和细辛把肺里面的寒饮给烧开了，气化了，变成水蒸气和废水了。这些废水要去哪里？总不能一直停在肺里面吧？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清道夫，一个负责开辟排水渠道的药，那就是茯苓。茯苓这个药很妙，你看它长在松树的根部，本身就能吸收很多水分，它的药性是甘淡，淡能渗湿利水。它进到身体里，不是直接去攻打那个痰饮，而是去开通水道。它就像一个水利工程师，在你身体里面，特别是三角水道系统里，挖了一条排水沟，把肺里面被细辛化开的那些废水，顺着这条沟一路引导到我们的下焦，也就是膀胱。水到了膀胱，最后变成小便排出去，这就叫给邪气一个出路。中医治病最高明的手段，从来不是把敌人困在城里打，而是开一个门把它引出去，对不对？茯苓就是开这个门的。有了茯苓这个通道，肺里面的痰饮要排出去，岂不是水到渠成的事情？到这里我们温阳了，化饮了，利水了，看起来好像很完美了。但是张仲景考虑的比我们更周到，他想前面用了干姜、细辛，这2味药都是非常辛辣温散的，像2匹脱缰的野马往前猛冲，要把寒气赶出去。但是如果这个力道没有控制好，心散太过，会不会把我们肺部正常的津液和肺气也一起给耗散掉了？会啊。这就像打仗，光有勇猛的将军往前冲还不行，还要有一个稳重的元帅在后面压阵，才不会冲过头，造成不必要的损伤。这个压阵的角色就是方子里的最后一味药五味子。五味子顾名思义，它有5种味道，但它最主要的药性是酸。在药性理论里面，酸主收主敛，它的作用跟干姜、细辛正好相反。干姜、细辛是往外散的，五味子是往内收的。当干姜和细辛在前面冲锋陷阵的时候，五味子就在后面，把快要被耗散掉的废气一把给它抓回来，把它收敛住。这样一来，整个方子就变得有张有弛，有攻有守。
既能有效的驱散寒邪，化掉痰饮，又不会损伤我们身体的正气。你看这是不是很高明？这就是经方的配伍艺术，丝丝入扣，无懈可击啊。所以诸位再回头看这个灵肝五味姜辛汤，干姜温脾温肺是君药，细辛温肺化饮是攻坚的大将，茯苓利水渗湿是开水道的工兵，甘草健脾和中是后勤官兼外交官，五味子酸收敛肺是压阵的元帅。这五味药组合在一起，就是一支训练有素的特种部队，专门用来清除我们肺里面的寒痰冷饮。所以以后只要你或者你的家人朋友出现的这种情况，一吹到冷风就咳，或者一到晚上就咳得厉害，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清晰的，上面还带着泡沫，你就知道这是肺寒，是肺里面有水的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用重肾的这个方子来调理。平常生活中也要注意啊，为什么肺里会有寒饮？很多都是自己招来的。大热天满身大汗，一杯冰水灌下去，那个寒气直接就进到你身体里面，先伤脾胃，脾胃运化水湿的功能一差，水就停在身体里，然后寒气上犯到肺，就变成这种咳嗽。所以真正要养生，就要顺应自然，少喝冰的，少吃生冷的，保护好我们的脾胃阳气，这才是根本。学会了这个经方的思路，你就知道很多时候身体给我们的信号其实都写得很清楚，痰的颜色、质地、咳嗽的时间点，这些都是诊断的钥匙。只要你看得懂，要解决问题一点都不难。有了这些老祖宗传下来的智慧，今后在面对风寒之邪，各位就能坦然应对，不用再害怕了。